特斯拉 Model 3喇叭声音小，鸣笛不给力，今天来盘它。先来听下原车声音。更换 Model 3喇叭很简单，拆下一子板内衬4颗卡扣，扒开内衬就可以看到原车喇叭。接下来把喇叭插头拔下，再把喇叭支架固定螺丝拆下，拿出喇叭，通过喇叭接头判断为多功能11号插头。把我们多功能插头跟原车插头对比一模一样，把多功能喇叭和插头组合好，然后把新喇叭安装在原车喇叭支架上，再安装回车上原来位置。新喇叭已安装完毕，顺道看看原车喇叭啥样。来感受一下新喇叭的声音效果。